妈也吵。你觉得你们婚姻有问题吗？婚姻问题就是时间长了，这么一直分居待着，应该就是感情慢慢的就磨淡了。淡了哈，丈夫说淡了，妻子觉得危机了，这个婚姻背后究竟藏着什么呢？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问一下先生啊，你的母亲和你的妻子谁的脾气更厉害一些？脾气都挺冲。你脾气呢？我属于那种内向的，不吵不闹，也不担事儿。属于和稀泥吧。你这稀泥和得好吗？也不算太好。你想从他嘴里听个错字可难了呢。其实我觉得他还算是一个老实人，估计也是怕你不敢多说什么啊。但是至少我听到了一点，在你想要复婚的时候，是你的婆婆极力促成，所以你的婆婆还是一个讲理的婆婆。怎么了？是他说的对了还是没说对啊？对，所以其实我估计你很多时候跟婆婆的生气是因为你实在即便骂她跟她吵架没用，迁怒到老人身上了。实际上你的矛头根本不是你的婆婆呀，是这个男人。你怒气不争，你这口气没有地方撒，撒老人身上了。但气儿就算撒到别人身上能解决问题吗？女士，解决不了。其实我觉得你今天来，包括刚才一说这点你掉泪，你并不想离婚。他身上再多缺点你还是留恋，这个不仅仅是因为他是孩子的父亲，他身上一定有你想要留下来的原因，所以你内心很挣扎呀。这么一个对家不够好的不争气的男人，我为什么又偏偏想让他留在我的身边？其实你吵啊闹啊生气啊跟公公婆婆关系不好啊，只能把他推得更远。固然条件并不好的时候去买一辆车为了方便，你还不是为自己啊？既然成家了，既然有婚姻了，心里不能只装着自己，心有没有放在家自己清楚。如果想挽回这段婚姻，请你面对你的生活，请你努力去扛好你身上的担子。好，谢谢严老师。来，于老师，你们这段婚姻用四个字形同虚设，只是告诉人家我现在有婚有孩子，用一个词来表达你们的状态，赌气。你和婆婆两人关系不好，脾气大，赌气。这边呢，你要单过的，那钱就得你家来拿，所以你们都在怄气。我问一下男方吧，老婆是不是比较强势啊？对。其实生活当中很多夫妻都有这样的现状，一方尤其女方更多一点，数落男方的不是，挑剔男方。但是我想说，总挑剔别人的人，非常强势的人，其实问题最大。挑剔是什么意思呢？
我有更高的标准，我是对的，我站在至高的一个点上来攻击你，你是不行的。但是这本身就意味着什么呢？你不爱他，或者不够爱他。当你挑剔的时候，意味着他不如你，所以你告诉自己，他不值得我爱。你越挑一个人的时候，其实就一直告诉自己，我可以不爱他了，可以不需要那么爱他了。赌气，加上报复，再加上这种挑剔和数落，我一直比较支持，在你们俩的生活当中，要尽量的平等，不要一方一定管制另外一方。在你眼睛里边，别人都什么也不是的情况下，你会发现这个男人越来越笨，越来越不主动，挣的钱都不往家里拿，他在跟你怄气呢，因为你心不在一起。所以说，你管得越多，你发现你们距离越远，你得到就越少。适当的放低自己的标准，两个人在同一个水平线上平等对话，可能就慢慢消掉了彼此的怨气，然后才能有新的开始。说别人不好，自己一定也不好。容不下别人，其实是容不下自己所谓的高标准，但实际上这些恰恰拉远了彼此的距离。一个良好的婚姻一定是正向的，而是不是彼此在攻击，彼此在逼谁，那这个日子谁也过不好。好。